大家过年好，那是春节的特别加更。不过因为我外婆去世，这个视频的更新就耽误到了现在。录这期视频的时候，我其实特别想来聊一聊我外婆的故事。她的一生也是很典型的东亚女性的一生，不过最终还是决定先等情绪沉淀一些再来讲一讲。那今天还是先来说一说我自己的故事。我这个臭男人为什么这么爱看《甄嬛传》？在《宫斗型社会》这期视频发布之后啊，我遭到了很多人的谩骂。其实我被骂的也很多了，只是这一次很奇怪，很多是来自于马来西亚的华人，说我诋毁圣贤，攻击中国的传统，而是中国人的败类，根本就不配做中国人。就很奇怪，马来西亚人说我不配做中国人，还有些简体字用户骂我是 gay， 一个看《甄嬛传》的娘炮。看个《甄嬛传》为什么也要被道德审判呢？那我其实有一个问题啊，跟大家讨论一下，那儒家是不是等于中国啊？一说儒家不好，一批评孔子 PUA 就被说是卖国。那明明我们还有老子、有庄子、有曹雪芹，他们那么伟大，不能代表中国吗？道德审判加上民族主义啊，真的是一个流氓最惯用的两大伎俩，而中国流氓最喜欢用的就是这两个。民族主义呢是流氓的庇护所，道德审判是流氓的遮羞布。但是不管你怎么喊民族主义，不管你怎么做道德审判，你是流氓，你还是流氓。为什么我们中国人这么喜欢道德审判，这么喜欢 judge 别人？别管什么人，别管在什么时代，都得给你审判出来一个善恶中间啊！你是红颜祸水，你还是贤妻良母，你是荡妇还是狐狸精还是潘金莲？我们太喜欢道德审判了，为什么？就像我被骂时也要审判我说数典忘祖不配做中国人，我只是讲了一个电视剧我就不配做中国人了。就像我说我能共情安陵容，就会有人说安陵容就是坏，你给她洗什么地呀？就像我带我妈看甄嬛传，她总是要问这个女人是好人还是坏人，这个女人是不是在乱搞男女关系，而指的是甘露寺时期的甄嬛。然后我就说不对啊，我得弄明白我们爱道德审判的这种集体潜意识是怎么来的。于是呢，我就通过我在天坛公园认识的一个老教授啊，我之前在视频中也提到过他，搞到了一些特殊时期的影印资料，那我就不细讲了。总之呢，在看完这些影印资料之后呢，我的世界观，我的整个世界观被颠覆了。我意识到了一件事儿，道德审判的本质其实无关道德，它的本质是权力斗争。我们的历史啊，一直是成王败寇。你看道德是跟权力绑定的，你有权力呢，你就有道德，你没有权力，你就没有道德。中国的道德里头一直藏着一个东西叫慕强。即使我们的道德伦理里讲要仁爱，仁者爱人，对弱者要有同情心，要有恕道，达者要兼济天下，但你仔细想一下，仔细想一想，这些道德话语是不是都是自上而下的？是不是都是一种强者话语？就像韩国导演奉俊昊《寄生虫》里的台词，富人不是善良，富人是因为有钱所以善良，我要是有钱也会很善良。你有钱有权，所以你是君子，所以你有道德。发现什么不对了吗？我们的道德从一开始就是在美化强者，而且我们的道德还默认了人就是有等级的，就是有人天生是强者，有人天生是 loser， 三纲五常君子小人什么什么的。当然最直观的当然就是科举了嘛，你考上了你就是鲤鱼跃龙门，你就是状元，乃至到现在我们老是会说阶层流动才能有公平。然而这是一个伪命题，你都默认了阶层的存在了，还有什么公平可言呢？我从那个时候就意识到我们的文化就是一种 PUA 文化。我知道我这样说还会被骂，但是我还是要说，我们的文化是有权力的强者美化自己的文化，道德就是他们美化自己的话语，弱者是无道德的，因为弱者没有发言权，所以我们中国社会才会笑贫不笑娼。但是呢，一有机会，弱者又是最热衷做道德审判的，因为他们也想尝一尝权力的滋味。中国在网上天天骂人卖国贼的那些人啊，
那些键盘侠，以及在特殊时期那些大搞道德审判的人。这样，绝大多数都是在现实中过得很差的 loser。当我说 loser， 就是客观的陈述，不带任何的贬义。我们都听过鲁迅先生的那句话：“中国的仁义道德吃人。”可是我们很少有人去想，道德是什么呢？道德的原则是什么？道德的本质是什么？儒家道德的本质是权力崇拜。人们渴望成为高尚的人，动机是可以站在道德制高点上审判别人。道德最没有原则，它是任权力打扮的小娈童啊！我不说小姑娘，我就说小娈童。皇上说谁不道德，谁就不道德。孔子说谁不道德，谁就不道德。当圣人等于道德，当皇上等于道德，所有说圣人不好的，说皇上不好的，就都是不道德。这又合理又荒诞。然而我要说的是，有一天发生了一件事让我自己背脊发凉。我最喜欢的李安的电影是《色戒》，那里头王家之放走易先生时有一句台词：“快走，快走。”李安曾经在采访中提到过那个细节。他其实是用一个女人的性心理去解构一个父系社会里面最荣耀、最神圣的事情——抗战这件事情。就是说，叫他快走，这一点点东西。你觉得好像中国这个几千年的父系社会这种结构突然被抽掉了一根铆钉，好像整个就瓦解。早些年张爱玲就因为王家之对易先生的那句快走被骂是卖国文学啊，说这个女特务怎么能放走汉奸呢？可是我要说这两个字，这句快走是照妖镜。一个男人是不是被父权内化，是不是被儒家内化，就看这两个字。如果他看到这两个字就说王家之汉奸，或者说哎，女人啊都是太感情用事了，那她还是父权内化的，因为她在做道德审判，而且是对女性这个第二性做审判。而我最背脊发凉的是，当我看到王家之说快走时，我也审判了她。我说出汉奸的时候，我自己都吓了一跳。我都看清了儒家虚伪道德的本质，我怎么还会说出这种话呢？这种潜意识里的道德审判的内化，我自己都意识不到。权力崇拜已经是我们这个民族的集体无意识了，成了一个无形的图腾，一个烙印。为了那两个字，我花了两周时间把上野千鹤子的《艳女》和波伏娃的《第二性》等等女性主义的书读完，然后我决定我要做个女人。不是变性啊，我是说我要站到女性视角去。于是我去看了很多以前我绝对不会看的女性视角的影视作品，这其中当然就有《甄嬛传》。那我得说，我早先对《甄嬛传》呢是有成见的，我就觉得啊，一群女人为了一个男人斗来斗去的，有什么好看的呢？我想你们身边的大多数男人直男啊，也是这么想的吧。所以最开始呢，我其实是强迫自己去看《甄嬛传》的，但是这一看，哎，我入坑了，《甄嬛传》真的太好看了。人物塑造的生动丰满，情节编织的精彩有趣，最重要的是立意深刻。他把儒家的那些面具全部给撕掉了。我对中国文化、中国社会的思考找到了最好的表达通道，我就成了一个真学家。再然后很荣幸地认识了大家。从更新《甄嬛传》视频开始，就有很多人说我过度解读。那对我来说，就不存在过度解读这个词儿，因为我从一开始就不是在解读这部剧啊。我只是借这部剧想来讲一讲中国女性的悲剧命运，千红一哭，万言同悲，以及这悲剧背后包裹在仁义道德下的丑陋的父权制的统治思想，儒教、儒家礼教。我真的非常非常非常厌恶儒家，我讨厌儒家的 PUA， 讨厌儒家的世公主义，讨厌儒家的伪善，讨厌儒家的艳女，讨厌儒家的权力崇拜，讨厌儒家什么千秋万代名垂千古的父权叙事。讨厌儒家动辄奸贼小人红颜祸水的扣帽子的道德审判。中国文化中最不道德的存在就是天天喊道德的儒家，圣人不死，大道不止。可是呢，到现在圣人还没死，儒家的幽灵还笼罩在东亚上空，搞得我们不得不卷，搞得我们不得不取悦他人，搞得我们不得不配合儒家设定的生命倒计时，搞得我们不在世俗意义上取得成功就觉得自己低人一等，搞得我们每个人都削尖了脑袋去高考，去考公务员，即使你考上北大，你考上国家部委，你也挣不了多少钱，但是你还是会去考。搞得我们焦虑房子，焦虑车子，焦虑孩子，焦虑着焦虑着就死了，连生命是个什么东西都不知道就活完了。搞得我们每个人
个人都像是活在后宫，我们斗来斗去，搞来搞去，都是在取悦一个不存在的男人。这个男人叫皇上，叫孔子，但他的真名叫父权。是这样吗？第三遍看《甄嬛传》的时候，我看到甄嬛他们去参加选秀的那一幕，我特别的揪心。我已经知道他们的结局了，但是我还是要看着他们一步一步的走向那个结局。鲁迅先生说，悲剧就是把美好的东西毁灭给人看，看《甄嬛传》就是这样的感受。可是你再一想，在社会这个大后宫里，我们恰恰又是被毁灭的美好，不是吗？这是悲剧中的悲剧。在上一期视频中，我看到一个留言，这里很想来读给大家听一听。我在中学被父母带到美国，一直被教育世界上的职业只有三种：医生、律师、工程师。一路焦虑不安，过三关斩六将，在三十出头终于完成了医学马拉松，成为了主治医生，又被人在后面催结婚、催生娃。真的，东亚的家长完美缔造了一个笼子，把孩子关在里面。Actually, the kid is willing to get inside. I decide to step out of this cage now. After all, I only have one life on earth. 这是他的人生，其实也是我的人生，也是无数东亚人相似的命运。我特别喜欢这句话，在这个地球上，我只有一次生命。孔子说，未知生焉知死，这是我认为最恶毒的 PUA。无视死亡的人不可能知道生命的意义。当我们想到我们在这个地球上只有一次生命，我们才能真正的珍视这一次生命的机会。只有我们把我们内心的皇上杀了，我们才能好好的活。从这个角度来说，《甄嬛传》就是一个东亚女性的隐喻。我愿意一直把这个预言讲下去，所以我这个臭男人也是可以喜欢看《甄嬛传》的呀。好了，今天就说到这儿，有机会再来跟大家分享我的故事。下一期袁大夫再来请平安麦。